何而来？风风风到了一块本子就得玩坏。Come on go, come on go， 肥宅肥宅全面崩坏，闷声作死我把你迷恋篡改。哇哦哦哦，炸开了脑洞，映出了新的梦。哇哦耶耶，砰砰砰，不痛不痛，这就是爱。Just come together, I want a perfect romance. Come on and try me.摔出了一点血 Just come together I want a perfect romance 从现在不要害羞大声跟我唱起来我不是跟你说了不让你来了吗今晚天气有变，我来给你送衣服。佩妮人呢？不知道，不知道。佩妮人呢？佩妮人呢？他去学生会了。我们申请彩排用的表演报告从表格下来了，孟山让他去拿一下。啊？要出人命了？什么？什么？哎，佩妮，站住！别人说我不行，是你传的吗？我不知道啊。你今天要是不把这事情解释清楚，你们动漫社的经费场地，我统统取消。你，是我三十年来头一回跟我叫板的人，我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跟我作对的下场。你们要干什么？这里是学校啊，不要这么嚣张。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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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等一下，你有什么事儿？你冲我来好了，不要针对他。他们好像也没有要针对我吧？我绝对不会允许你们欺负我男朋友。哦，原来你是他的男朋友。现在已经不是了。要打，你们打我好了，不能让你们伤害我最爱的人。最爱的人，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徐轩，我不会让他们伤害你的。你好看，你有条小路，你径直走，跑出去，把门锁上，赶紧跑，我一定会拦住他们，你放心。干嘛非得用暴力解决问题啊？我们可以试着跟他们讲和呀。两个都给我一起打！停！玄玄，有一些孽缘是躲不过去的。你知道当初我为什么要跟你分手吗？其实是因为……是因为他？没错。我跟他俩还有很多故事要讲。
轩轩，跟你分手以来，我一直都特别怀念我们当初的那些时光。要不是因为有这些难言之隐，我真的希望能够执子之手，与子偕老。他就是你的难言之隐。看着我，请记住我现在的微笑。也许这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了，请你记住它。跟他们拼了！轩轩，你坚持住，我去找人。快走，快走。同学，你看见佩妮了吗？没有啊，没有，没有。哦，佩妮呢？娜娜，你看见佩妮了吗？你这是在和我搭讪吗？夏娃，性格切换以后，你真的不记得之前的事情了吗？嗯，不记得了。那你是怎么会记得大先生的呢？我是记得你们之前提过，好像我黑道女武神性格的时候，给阿宅还有宅基地添了很多麻烦，惹到了大先生，还吓到了阿宅。所以为了补偿阿宅，你就答应他以佩妮的身份继续生活下去，对吗？我只是想帮帮阿宅，帮他弥补遗憾，完成愿望。目前看来，这样对我们三个人都是最好的方法。你骗不过我的，你不是最新型的恋爱型机器人，没有可以成长的情感模块，不会随着相处时间的增加对阿宅产生依赖、愧疚，甚至是尝试去爱他的情绪。也就是说，这些天你的所有表现都是演出来的。而且以夏娃的出色性格，他是不会像你这样去设计陷害苏子轩。说吧，你这样帮助阿宅取得他的信任，到底有什么目的？
我的目的是你啊，我要让从我身边抢走你的阿宅死得很惨。跟我回去。没有做完我要做的事情之前，我是不会走的。你放手，你放手，放手啊！夏娃，大伯子回学校找你麻烦了，赶紧跟我躲起来啊！你干嘛？松手啊！他不能和你走。别闹了，哥，大伯子就在学校里，你赶紧跟我们躲起来啊！我没有在闹，我在保护你。一会儿大伯子看见我们俩，我们就废了。你这样是在保护我吗？他不是真正的夏娃，如果他的身份曝光的话，你的处境会比遇到大先生更危险。你在说什么？他的身份你不说，我不说，王富贵不说，谁会知道他是一个机器人？你就是没事找事，强词夺理。我现在命令你赶紧给我松手，然后回家给我冷静冷静。天黑之前我们就待在这儿，这是安全的。哎呀，差点被亚当给他害死！你说他是不是搞笑？不是佩妮的事儿，你不说，我不说，他不说，富贵不说，还有谁会说？我会说呀。就是啊。说呀，你什么意思啊？既然亚当已经察觉到了我的目的，我也就没有必要再对你隐瞒了。啊，你没有变回小白兔啊？听好了，我们机器人体内有一个记忆模块，你去把亚当的记忆模块拆下来交给我，这样他就属于我了。你可千万不要拒绝我哟。不然的话，明天校领导彩排会上，我就会当众宣布。我是一个机器人，是你按照佩妮的样子定制的，满足你的意淫需求。这样，你是不是会死得好难看啊？懂了吗？
喂，喂，我惨了，怎么了？你知不知道机器人的记忆模块是什么东西啊？简单点说，就是硬盘吧。那亚当的这个东西在哪儿呢？这我怎么可能知道呢？像这种重要的部件应该会在比较隐秘的部位。那我怎么能看到那个比较隐秘的地方？这个你比较有经验吧。哦，请进。你找我有什么事吗？之前是我态度不好。我是特地来向你道歉的。对不起，我凶了你。麻烦你能不能站起来一下？为了表达我的歉意呢，我给你准备了一套睡衣，现在换上试试吧。现在？现在。是个睡衣而已，不需要全脱光了。啊，也是。我看了一圈都没有啊。你全身全看完了吗？全身全部都没有啊。但是你疯了，孤男寡男，一间房，一张床，有墙，关灯，我要让他脱光。你让我想想，我看看有没有什么迂回战术。哎，你俩实在不行，换一个能看全身的公共场所吧。公共场所？连我都惊呼了，你别害羞了。
在我们人类的观念里啊，只有过硬的交情才会一块洗澡的，是一种社交礼仪，代表坦诚相见的意思。所以我们现在是坦诚相见了吗？啊，来，我给你擦背。我是机器人，皮肤没有人类的代谢系统，不需要擦背。不是，你不懂，这是人类的一种社交礼仪，代表互相之间的服务意识。阿全，这个房间什么味儿？没味儿。擦澡都是这样的，正常工序啊。我恶心，不是因为你。我来帮你擦吧。哎，不用了，我不太习惯。你不是说这是社交礼仪吗？我勒个去！你这不是基本工序吗？我是按到什么开关了吗？你的皮肤的防水系统好像是比夏拉的好一些啊。杜冠富贵这个孙子。全找不到，简直是无懈可击啊！是不是不在体表上？你看，同样是机器，人形电脑天使心，小鸡的 reset 键在。不是你这个消音眼，这不是消音。你的意思是？你说亚当的记忆模块会不会在上？这才是消音。是些什么呀？自从买了这两个恋爱型机器人之后，我每天都属于失恋的状态啊！你现在居然让我去以身似虎，我这是也是帮你想解决问题的办法吧。喂，亲，你找到了吗？明天下午3点呢。你要是弄不好亚当，我就弄死你。锁定你不是我的抉择，陪伴你是命运推着我，也许你只是个孤独的人需要朋友，为了你
什么都会做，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笑过的梗，做过的梦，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刺目的风，无解的痛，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相信你还是需要我，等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笑过的梗，做过的梦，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刺目的风，无解的痛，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相信你还是需要我，等我。笑过的梗，做过的梦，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刺目的风，无解的痛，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相信你还是需要我，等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